他是中国最后一位丞相，却惨遭灭九族的灭顶之灾，近3万人受到牵连被处死。他就是明朝的开国功臣胡惟庸。胡惟庸究竟做了什么，落得如此下场？这就要说到公元1375年，魏国公徐达接到密报，有人策划要暗杀他。这个人不是别人，正是当朝丞相胡惟庸。思虑过后，徐达也不感到意外，毕竟自己一向看不惯奸佞小人，因此这些年来呢，他与胡惟庸一直针锋相对，都巴不得对方早死早超生。只是奇怪的是，为什么胡惟庸现在竟然敢直接派人刺杀他？胡惟庸的势力真就发展到一手遮天的地步了吗？不可否认，作为开国功臣，胡惟庸深得朱元璋的恩宠。毕竟在朱元璋早年创业四处征战时，胡惟庸便投靠了朱元璋，没过多久还被朱元璋任命为元帅府奏差。但在朱元璋人才聚集的大部队里，胡惟庸算不上起眼。好在这时呢，有一个贵人出现，他的人生轨迹也因此改变。这个人就是李善长。如果把朱元璋夺天下看成是登山，那么李善长一定是他手里的那根登山绳。出生于定阳的李善长头脑十分清晰，他告诉朱元璋，汉朝的开国皇帝刘邦也是平民出身，但他在征战的时候善用能人，遇事果断，但不会伤及无辜，所以在短短5年的时间里就收复了天下。主上朱元璋与刘邦同是底层出身，也都是英雄豪杰。如果主上朱元璋也能做到这个地步，那么夺得天下易如反掌。一番谈话下来呢，李善长深得朱元璋的信任，因为与李善长同为老乡，胡惟庸也就多次得到李善长的帮助与推荐。因此在朱元璋面前，胡惟庸慢慢从小透明向高层靠拢。公元1367年，朱元璋称王，通过李善长的引荐，胡惟庸谋得一官半职，当上了太常少卿。1370年，在李善长的推选下，胡惟庸坐上了中书省参知政事的位置。没过多久，李善长辞职，丞相位置空缺。此时在朱元璋的心目中有3个人选，胡惟庸就在其中。因为内心纠结，朱元璋询问刘伯温的建议，提到胡惟庸，刘伯温意思说这个人就像一个出生的牛犊，就怕当不好丞相，还把国家给霍霍了。后来果然一语成谶，经过一番曲折，胡惟庸当上了左丞相。这里我们要提一下，明朝初期呢，继承了元朝的制度，那就是设立中书省，有左右2个丞相，而在明朝以左为尊，因此胡惟庸这个左丞相实际上已经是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地位了。但话虽如此，当时任右丞相的汪广洋对他还是有一定的牵制，因此胡惟庸将目标对准了汪广洋这个眼中钉。为了铲除异己，胡惟庸又会做什么呢？汪广洋这个人憨厚本分，可惜缺乏能力，做事情常常是心有余而力不足，这在开国皇帝的眼里是万万不能容忍的。而早年间胡惟庸四处为官的经历，早已为他积累了不少治国理政的经验，因此胡惟庸抓住表现自我的机会，常常到朱元璋面前汇报自己的思想工作。这样一对比，朱元璋对胡惟庸是大加赞赏，对汪广洋就越来越不满。没过多久，不用胡惟庸亲自动手，朱元璋借汪广洋的一次犯错，直接将他贬到了地方当个地方官。一时间胡惟庸风头很盛。刚开始呢，胡惟庸还算尽忠职守，因为做事仔细，常常也能猜到朱元璋在想什么，因此胡惟庸一直讨得朱元璋的欢心。久而久之，胡惟庸的地位也十分稳固，做贪官容易，做清官难，站得越高，诱惑越多。胡惟庸逐渐把持不住，例如有一些关乎生死的案子需要朱元璋定夺，但胡惟庸不仅不上报朱元璋，还私自凭自己的想法做决定。文武百官送上来的奏折，他不仅会先看一遍，遇到弹劾自己或是对自己和同党不利的奏折，他还会直接扣下来，隐瞒不报。朝廷中那些趋炎附势的小人看到了目标和机会，个个都跑来巴结讨好胡惟庸，尤其是一些被贬谪的芝麻官，
大肆给胡惟庸送金银财宝，想要获得升官发财的机会。胡惟庸自然是来者不拒，乐在其中。但在朝中有2个人，虽然官位没有胡惟庸高，但德高望重，影响力绝对是在胡惟庸之上。这2人呢，就是刘伯温和徐达。他们不怕胡惟庸找茬，自然也不惯着胡惟庸的臭毛病。在知道他的恶行以后，2人直接面见朱元璋，将胡惟庸的胡作非为一五一十地说了出来。胡惟庸得知以后气急败坏，至此几人水火不容。经过这件事儿，胡惟庸对这2人也起了杀念。公元1375年，刘伯温感染了风寒，朱元璋知道以后，让胡惟庸前去看望。胡惟庸带着宫中太医去到刘伯温的住处，说是奉朱元璋之命给他看病送药。刘伯温没有怀疑太多，把药都喝了下去。接着刘伯温感觉肚子里好像有很多石块堆在一起，谁知没过多久竟然直接死了。除掉了一个刘伯温，还有一个徐达。胡惟庸心想，干脆直接派人刺杀他，于是呢，找了徐达身边一个不起眼的下人。谁知道这个下人中途叛变，不仅没有刺杀徐达，还把事情全部告诉了他。徐达因此逃过了一劫。人的欲望就像一个无底洞，太过沉迷呢，只会掉入无尽的深渊。权倾朝野的胡惟庸是怎样一步步自取灭亡的呢？话说，凭借权势，胡惟庸早已是家常万贯，但他不再满足于这些珍宝财物，也不满足一人之下的地位，于是开始拉帮结派，培养自己的势力，想要谋反。作为文臣，他脑筋转得比别人快，但要说动刀动枪呢，他也算一把年纪了，可能刀都拿不稳。于是他把目光放到了武将陆仲亨、费巨等人身上，通过明里暗里的示好，几人达成共识，私下大肆招兵买马，为造反做好准备。除此之外，胡惟庸还想到要拉拢一些朝中权贵，好为后面的行动铺路。这时候胡惟庸第一个想到了李善长。听到此事呢，李善长只对胡惟庸说：“我年纪大了，等我死了以后再动手吧。”于是胡惟庸步步为营。然而报应来得太快，胡惟庸的儿子是出了名的纨绔子弟，仗着自己的爹是当朝丞相，经常胡作非为，欺压百姓。谁知有一天竟从马车上掉了下来，当场摔死了。胡惟庸知道后十分震怒，直接下令当众处死马夫，这引起了百姓的强烈不满。于是呢，有大批的百姓聚众游行，讨要说法。事情传到了朱元璋的耳朵里，朱元璋龙颜大怒，胡惟庸有些害怕，提出给马夫一家做出经济赔偿。没想到朱元璋只说了一句“一命抵一命”，胡惟庸大惊失色，赶忙回家通知自己的心腹准备动手。就在这节骨眼上，有外来使者来进贡，胡惟庸不仅没有上报朱元璋，反而私自接见了使者。不巧，这一幕被朱元璋身边的人看到了，于是朱元璋知道后更加震怒。胡惟庸推锅给礼部，礼部也不敢当这个冤大头，于是两方极限拉扯。朱元璋也不是吃素的主，直接下令严查，将相关官员打入天牢。调查时，不料又牵出了胡惟庸党派中一个名叫屠杰的人，私下贩卖被罚没官的女眷。朱元璋下令赐死。这个屠杰本就是贪生怕死之辈，为了苟活，于是将胡惟庸一行人结党营私、密谋造反的事一五一十地说了出来。朝廷上下大为震惊，朱元璋也不心软，直接血洗朝廷，不仅诛灭胡惟庸九族，还将朝中上下有牵连的近3万官员全部诛杀。事情到这里还没结束，没过多久，朱元璋直接废除了丞相职位，结束了延续1000多年的丞相制度。